它之前好像有异物卷进去，整个就卷到变形了。对于这台车，我们有传履历给客人，做了基本安全性的健检哦，向上刹车油整个都已经变成油泥的状态了，这个是刹车油已经变质了，这个轮胎后面已经整个都磨平了，这个排气管的部分哈，这一段都有锈蚀的情形。我们的师傅有发现后轮一直好像有磨到的声音，一看它整个这个土厨都已经变形了，造成后轮一直磨到。他说有时候可能会要载妈妈去买菜，那平时又需要每天通勤代步，有时候会10-20公里。那我们看一下这个皮带已经有些许的皲裂。机车最在意的就是安全性的部分，由我的健检来帮你解决。机车健检找Hanson。